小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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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……哎，小溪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找了你半天。你找我干嘛呀？你赶紧上飞船走啊！哎，这是你最爱喝的咖啡，拿着路上喝。你先听我说。你还说啥呀，叔？我告诉你，现在不走，等会儿就晚了。他们出来之后，你就走不了了。你到了那头以后，你想着就有时间，尽量跟我联系啊。可是飞船就一个座啊。是，你要俩座，不就我和你走了吗？这次你怎么不死缠着我了？我还真能耽误你啊！男人被爱就要隐忍。我说这话，我都觉得替你感动吗？是啊，我也有一点感动了。其实想一想，你这天也挺不容易的。但是我还是得先跟你说。哎呀，你还说啥呀，叔？小溪，只要我能永远活在你心里就行了。那什么，那个走之前能不能给一个爱的拥抱，假的也行。你不怕被别人看到呀？这三更半夜的哪有人呢？妈，你这搁这杵着呢？我都送走一回了，再说了我都给人准备完咖啡了，你又给整一瓶子，喝多能睡着觉吗？我是想说，你一直都不让我说嘛。哎呀，干什么呢？干什么呢？怎么还没送走呢？你醒了？那你看，咱一起送小溪走啊！小溪，你快点走，真的，你不用管我了啊！我想了一下，我这么偷偷摸摸走了，他们会笑话我。谁笑话你？管他笑不笑，赶紧走吧啊！这时候你就是一走一准，知不知道？妈！哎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啊。我哥是全民偶像，你看他怎么都得去安慰一下他的粉丝们呢。全民偶像，那他也是个全民前偶像。小溪那公司大事小情都得他管，这次就让小溪走。对，啥意思啊？那公司缺他就不能赚呢？你咋的？不是，哎，什么？哎，这啊，我做中间人，我呢说句公道话，我觉得就应该让骆小溪走。对对，我觉得应该让我哥走才对。骆小溪走，小骆小溪的举手。我跟是全民偶像，那山顶全民偶像也是全民偶像，没人能想。小溪老忙了，你们知道吗？管他还得签。哎呀，你们这些无知的人们还在争啊！来，我给你们个惊喜。三、二、一，起飞！我们再重来一遍啊！三、二、一，起飞！怎么回事？飞船走了？啊，走了！啊，哈哈哈，那个飞船走了是个好事。那个他在那个弥留之际呢，让我交给你们一封信，收好了啊，我走了。亲爱的大家，
翠行星上的人说起你们的行踪，你们好好的过日子吧。刘成新，别听他的，得告诉大伙儿，我们落在这儿了，我的粉丝啊！他真是成心呐、啊。